众所周知，关卡最前端是戴夫的家，那么关卡最末端是谁的家呢？那当然是姜王博士的家了。Bingo！ 那这期视频呢？就给大伙介绍介绍姜王博士的老巢。没错，之前系统有点烦呀，搞得我都看不清。大概看上去是个沙漠吧。接了一张图。应该是沙漠里的绿洲吧，这里还有这么多树呢。博士住的地方可真诡异啊。哇，彩虹，这是住在山里头吗？这后面好像是条船。不会吧，不会是博士想把山放到船上带走，结果船被压塌了，所以只能住在这到处漏水的山沟沟里吧。我觉得很酷。酷你个头。下一个，好家伙，又是沙漠，还有风光草呢。博士怎么这么喜欢住山里啊？估计没少被蛇咬。终于看见一个像样的了。天下第一。这人怎么还没头啊？旁边的鼓也被弄坏了，肯定是博士霸占了别人的功夫寺。坏家伙。哎，这是在蒸脑子吃吗？你们家是怎么这样呀？上面的脑子只是雕塑，你啥时候见过我吃过脑子吗？那下面的蒸汽你怎么解释啊？博士在这里面搞汗蒸呢。哎呀，我的个娘啊，这也太好了吧。好气吧呀，老大，这不比戴夫的茅草屋好多了？牛，真牛，这才是真正的古堡呀。喜欢吗？改天我和博士商量商量，带你也进去玩会儿。哇，这个沙滩的房子比外来的科技多了。博士是在这里造飞船吗？可不是嘛，这不就是那个深海潜艇吗？下头还是岩浆，太酷了，太酷了！哎呦，三个从来没见过的坐骑呢，呵呵呵，看着好冷呀、啊！拜托，雪地山洞超酷的，好不好？好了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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看着就冷，我不看了。哇哇哇哇哇！小蛙是森巴佬吗？好帅的鹰啊！哇，好酷呀！博士的家也太酷了吧。大嘴，我会努力当上博士的，到时候跟小蛙住一起啊。这差距也太大了吧，这是个啥呀？突然一下就无家可归了。摇滚的这个博士的耳朵到底有多聋呀，要搞这么多音响吗？看得我密集恐惧症要犯了。我都觉得博士改后买音响了，破产了吧？造飞船造的。哎，真是一房不如一房呀，又住山洞里去了。嗯，末端世界的房子是我见过最正常的房子了，虽然看着还是有点诡异，三个大眼睛瞪着我。啊，问号，这世界还没有博士呢。好吧，别看了，后面这两个世界也没有。好吧好吧，